今天可能是我们家最后一次卖猪了，老妈的养猪生涯即将结束，准备补羊了，天天养，养伤心了，不挣钱。能出了多少钱一斤啊？现在大猪行情不算好，收购价有7.6块左右。有点少，又疼的眼泪出来了。哎，等阿姨卖猪，卖完猪涨钱了。你好说了，小马猪卖完了，猪涨钱了。要涨钱好了，你把大家伙价格都抬上起来才好。哪里？说老马能决定市场行情，老马只要卖猪，猪就涨钱。以后卖猪全靠你了，这。一二三，这个地不好走。对，把秤抬一下。老板，待会我负责记账，你给俺爸呢负责逮猪哈。嗯，好嘞。走，我们开始抓猪喽。好嘞。又省了300块钱。看俺妈养这些猪多好，长得又大又肥的。啊，师兄，师兄，快出去！哎呦，你出去玩，出去，出去，出去！再给你绕圈。出去，出去，哎，出去，不听话。好，好，好，进来，进来，进来。来上秤，嗯，哎，哎，好嘞，这头大，我看看，嗯，我看看多少斤，哎呦，对，有点别扭这地方，有点别扭，来来，上车，哎呦嘿。来，一二三，310吧？嗯，310。310。嗯，是150。嗯，250。250。250了吧？250啊。皮90斤数，那就160斤。嗯，太小了。太小了，妈嘴一那怪我吗？他妈嘴一喂，千不万人就这样，哪怕不挣钱也想喂这个。对，是这样子。钱不挣，还赔钱吗？赔钱，赔钱。这我肯定赔钱。想7块多的价格，然后又喂了7个月，然后长不粘住。对呀，猪又小。不喂现在怪这个。真的一头也不留吗？嗯。真的一头不留啊？我想留，你爸不想给我留啊？谁当家还不是你当家吗？啊！我有点伤心了。你这家怎么当的呀？我当家人说了算。那养猪不容易啊，才7块多斤，不到红烧不死心。这样全卖了就全死心了。还不想走啊？进来，进来，进来吧！哎呦，哎呦，哎呦，终于进来了哈！哎呀，三老姐今天又出来帮忙了。看秤，你看这体型挺好的，这有点小了。走，最后一头了，再换秤吧。换头，换头。这不是滚那个了。不养猪，你也给你带猪去。行，兄弟俩带猪，行，别这么养。我给带猪啊。这帮一盘。你拉着我要着，该喝带猪了。这一盘300块钱挣来了。养猪没赚钱。好几张，270。来，270。那270，180。养猪没赚钱，带猪赚钱。干饭粮配合带猪可以。我们家这个猪呢是有的大有的小，所以卖不上高价格。如果都是230斤左右的话呢，肯定能卖很好的价格。妈，你的猪要被拉走了？拉走，拉走呗。猪与大黄哥一边拿远来。76，没动，不了，不了。20头猪全部卖完了，现在猪圈也空了。之前呢，家里还有2头大的老母猪，但是俺妈为了支持俺小舅的养猪事业，把2头大老母猪呢赶小舅家了，剩下的也都卖了。哎呀，这下透露了，这下
真的是一头没有了。你们也想你想看猪看不到了。哎呀，喂狗狗的还想看到呢。俺妈对猪呢是又爱又恨。都是俺为了赚钱的，你要不赚钱你不气人吗？你说哪有想赔钱的。但你看到小猪一天天长得白白可白白胖胖的，是不是也开心啊？开心。不搞养殖，改成种植。种什么呢？我想种葡萄子呢。种葡萄啊？种葡萄你能打理好吗？能。能啊。世上无难事，只怕有心人。种葡萄很辛苦的哦。从我们很小的时候，俺妈就开始养猪了。哎呀，这都养了二十多年了。这个猪啊，一会多一会少家里，然后呢，价格正正，对，赔赔正正的，也卖过4块多一斤的，然后搞的时候呢，也卖过18块多一斤的。哎呀，就是有起有伏吧。总的来说，也没赚着大钱，也就图了个。